众人受香港超级联赛星期一在旺角大球场上演尾场赛事，有标准流浪主场斗香港U23。身穿蓝色波衫的流浪今场早早抢得先机，林家伟呢次传送省到禁区内林学熙只手球证直指12码点，伊巴谦操刀射入，流浪8分钟先开纪录。三分钟后，冈本令人传中被宏海智顶走不远，神田梦实禁区顶劲射被云天乐救到。流浪攻势猛烈，冈本令人呢次右路突破后传中，尾柱林唐真头锤二传，造就林廖泰门前顶入。流浪三位日本兵合作，18分钟帮球队赢到2-0。落后的香港 U23 都有不少埋门机会，首次担正的马千浩交前，林学熙推过出营的老萧棋泽伟起脚，不过就过不到林廖泰。流浪继续抢攻，神田梦实推横起脚射出招牌式的神田轨迹，完半场前为球队赢到3-0。换边后，香港 U23 尝试反扑，49分钟罗卓熙杀入禁区交横，可惜林学熙把握不到这次机会。流浪继续控制战局，52分钟林家伟出个靓波，不过林廖泰插水式头锤顶歪了。65分钟后备入替的龙子轩禁区外窝里抽射，迫使云天乐作出扑救。流浪攻势浪接浪，神田梦实送出直线，单刀的伊巴谦推过云天乐射入空门，75分钟为流浪再下一城。比赛后段主队未收手，83分钟神田梦实发球扯入门前，林学熙头锤一线摆乌龙。最终流浪继首循环之后再以5-0击败香港U23，联赛2连胜。